懂我意思，姐妹们？现摘现发的黄金油桃，包脆包甜包新鲜包好吃，包你满意。包你们在直播间里看到啥样，你们收到货就是一模一样的桃子。今天拍，明天早晨多大的果？我给你们发的每一个桃子，你到家以后，你打开包装，你会发现它非常的精美。我的包装非常的精美，收到货你会发现在外面你根本买不到这种桃子，能不能懂我意思，姐妹们？你出去外面你根本买不到。首先，它甜度高，没有添加任何东西，不是那种一点桃味都没有。我的桃子香香的、浓浓的，不是那种寡淡无味的桃子。而且我卖的这个桃子，姐妹们，你收到货你就知道你买少了，你能懂我意思吧？这个桃子你收到货你就知道你买少了。个个新鲜，个个脆甜，现摘现发的黄金油桃，爆甜，发货也很快，全部都是直播间里所见即所得的桃子，姐妹们。你们收到这个桃子，姐妹们，硬吃脆甜，软吃好吃。有很多姐妹都是这么说的，很多姐妹都是这么告诉我的，说三宝妈，这么多卖桃子当中，我就爱吃你家的桃子。姐妹们，你们收到我的桃子，第一，硬脆甜。第二，放软之后一口爆汁。第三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、防腐剂，就是现摘现发的黄金油桃，而且是我们自己家的桃子，能不能懂我意思，姐妹们？我给你们发的是三宝妈家自己的桃子，前200单是我自己家的桃子，我一定是给你们每一颗桃子都是精挑细选的桃子，不会让你们收到货说三宝妈你家的桃子不好吃，个个新鲜，个个脆甜，现摘现发的黄金油桃。你买回去我的桃子不好吃，联系售后直接包赔。新鲜脆甜好吃，现摘现发的黄金油桃，你信我的，你拍一单，你一定不会后悔。今天在我的直播间里买了这一单桃子，你收到货你只会觉得你买少了，真好吃，真好吃。我从来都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桃子，就是我家的桃子。一拍下去，谢谢我乌拉拉，谢谢我直播间所有姐妹们，我卖了8年的桃子。三宝妈卖了8年的桃子，如果我的桃子不好吃，我会天天坐在这里卖吗，姐妹们？如果我家的桃子不好吃，我会天天坐在这里给你们卖吗？一定是因为它美味，一定是因为你在外面买不到，我才会卖的这么好。我昨天卖了500多单，然后今天这一会儿又卖了100多单了，姐妹们，你看到没有？88单了，一拍价钱真的非常非常好吃。收到货以后，你们一定要记得来我直播间里告诉我。啊，三宝妈，我买你的桃子好吃，这就是我想要的，我的真心话，姐妹们。我希望你们每一个拍到我桃子的姐妹，收到货个个都好吃，你能懂我意思吧，姐妹们？就是你花了钱了，我就要服务好你们每一个人。你们发货的，你不脆不甜不好吃，我全部给你们包售后，你能不能明白，姐妹们？个个香，个个脆，个个甜，全都是现摘现发的黄金油桃，真的新鲜脆甜好吃，包脆包甜包新鲜，能不能懂我意思，姐妹们？买一单试一试，如果不是我讲的这个样子，联系售后咱们全部包赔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姐妹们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。买了他家的油桃真的挺好吃的，我不骗人，我至少在我直播间里，我跟你们讲，姐妹们，一定要实实在在做人，诚诚恳恳做事，好好卖货。人家都不傻，人家花这么多钱买你的东西就是为了好吃。你在谁直播间里，你也不可能说你坑人骗人，你也长久不了，你也不可能说你坑人骗人，你能卖的这么好，对不对，姐妹们？个个香，个个脆，个个甜，而且全是现摘现发的黄金油桃。你买回去之后不脆不甜不新鲜不好吃，联系售后直接包赔，全部都是我直播间里看到的样子。你现在看到的样子就是你收到货的样子，能不能懂我意思，姐妹们？你看，你的牙口好，喜欢吃硬脆甜的，你就拍我1号链接，我的姐妹。牙口好，喜欢吃硬脆甜的，你就拍我的1号链接尝一尝，姐妹们，真的是非常的新鲜，非常的脆甜，非常非常的好吃。至少你买我的桃子，你不会后悔今天在我的直播间里买了一单，能懂我意思吧，姐妹们？香脆甜，现摘现发，包脆包甜包新鲜包满意，包你直播间里所见就要下单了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姐妹们，又新鲜又脆甜又好吃，马上100单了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真的非常感谢我直播间所有姐妹们的支持，谢谢你们相信我。
我一定给你们发好货，我一定不会辜负你们对我的这一片信任，姐妹们。卖好东西，卖让人家信任的东西，不能坑人，不能骗人。你坑人骗人，你长久不了，他也长久不了。你如果说坑人家卖了一单桃子，人下次不会在你这里再买任何的东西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姐妹们，喜欢吃桃子的赶紧去拍。首先，你们在三宝妈家买的是一款黄金油桃，你们收到的桃子是硬脆甜的桃子，个个新鲜，个个脆甜，现摘现发的黄金油桃。如果你们刷到